主家说他这台空调制冷效果不好，经过初步了解，这台空调的话，别人给他搬过家，现在是已经开机了，我们去外机看看。空调的外机呢，就在这个地方，位置的话还是比较好操作的啊，没有一点高空。这个大管和小管摸起来的话都是常温，制冷剂的压力负的0.76巴，啊，这明显是没有制冷剂了，漏完了呗。啊，大概就是这个情况，血种漏掉了。当时人家拆的话，内机的腾管接口的话，人家是没有动啊，只动了外机。如果是你的话，你该怎么处理？啊，这个血种的话也没有必要收了。啊，直接拆个大小管，检查喇叭口有没有问题。如果没有问题，啊，接起来抽真空，再加血种，应该就解决问题了。这里的话都是油巴巴的，这肯定有点问题。我们先把小管、大管喇叭口拆掉，检查一下有没有问题。大管的喇叭口的话，非常的光滑、圆润、饱满。这个小管的喇叭口呢，这里卷边了啊，双眼皮。那么问题已经检查出来了，价格已经给主家沟通好了。下来的话，我们来拿这个血种、扩口器。真空泵上面的腾管的话就不拿了啊，我们的话，该换腾管就换腾管，不该换腾管就不换腾管，啊，走，拿工具去干，啊，工具拿好了，锁门，啊，我们割掉，重新打一个喇叭口，光滑、圆润、饱满，对不对？老铁们觉得我这个喇叭口打的怎么样啊？满分10分，能给我评多少分呀？老铁们在评论区帮忙评一下分。喇叭口我们已经扣好了，腾管也接好了，下来的环节的话，抽真空。啊，真空泵已经打开了，现在是负的0.90还不够，到了0.97了，开始计时，继续抽10分钟。现在已经走出了15分钟了，我们可以先关泵。我这个泵的话带单向阀的，不会进空气啊，我们可以先关泵。后关表都没所谓啊。如果说没有单向阀的，那你必须要先关表再关泵，要不然的话空气进去了白抽。我们血种罐也接好啊，把这一段的话排个空气啊，先往系统里面补一点血种。血种流动就是水啊，你们看这是水的流动。空调已开机，压力一路下降。现在制冷剂还是不够啊，小管的话它已经发白了，大管的话是常温啊，有一点点凉。啊，制冷剂的压力是1.24，那么我们继续添加。啊，我们少加慢加细加，然后关一下，瞬间就化掉了。现在呢，制冷剂已经添加 OK 了啊，4.14巴啊，老铁们看4.14巴。这个大小管的话，冰凉冰凉，微微揭露。啊，我们最后的话再给它清洗一下这个瓷片。还是非常方便的啊。那么今天的话，这台空调维修的话就到此结束。